好，那么另外呢，在大台中，我们带您看台中市长胡志强哦。那么最近身体状况有点问题哦，中暑感冒不舒服，于是呢，所有的活动都请副市长萧佳琪来代打。不过呢，在今天下午，总算又看到了胡市长，气色看起来还不错，只是好像还不停咳嗽。是的，大队长胡志强，胡市长。 台中市长胡志强下午出席地方农产品推销活动，戴着斗笠，穿着客家服饰，和台中县长黄仲生一起包马吉推销水梨。请各位长官咬一大口，汁都会美肉大块，香甜可口，滋味好，好不好吃？ 大口吃着水梨，胡志强的气色看起来还不错，不过可能因为感冒的关系，偶尔会咳嗽。讲话时声音听起来有点沙哑，尽管声音怪怪的，胡志强还是很卖力推销。我这2天有一点点感冒，龙婆虾，看到你们，我的声音都回来了啦。好，大家好不好？好。 这几天大热天，胡志强照样跑行程，身体状况亮红灯。9号当天行程全由副市长萧佳琪代跑，休养1天半，身体终于慢慢复原。不过大家关心他的健康问题，胡志强突然严肃了起来。没有影响，而且越来越好。那你们到底要什么答案？我不懂，我来上台昏倒给你们看好不好？这样好不好？像我的话哦，因为我皮肤比较黑，常在太阳下跑哦，所以要中暑的机会也不大了哦。一向我对我自己的气候的适应力就非常的强。对手苏家全同样也是大热天跑行程，他有信心自己的身体负荷得了。选战越来越白热化，天气变化也考验着2位参选人的体力和耐力。3立新闻徐礼佳台中报道。